我们现在来解析这个英文字，这个英文字也挺长的，而且呢，它是一个非常正式漂亮的字，它是什么意思呢？ Contemplate。Contemplate 意思叫做沉思的意思，冥想、思考的意思。那么它就等于你非常熟悉的 think about， 想什么。比如说 ，She thinks about， 她在想什么东西呢？我们就把它变成 contemplates， 那第三人称单数加 s， 她在思考，思考 a change， 思考一个改变 of work， 工作上的改变。什么时候要换工作呢 ？The month 就是这个月。什么月呢？后面翻译前面 to come， 未来的这个月，下个月的意思。现在加上一二三加四的符号 ，She contemplates a change， 一个改变 of work， 工作上的改变 ，the months to come。现在回来这个字，这个字英文怎么念呢？把它分成小节，所以三个音节 ，contemplate。Contemplate。好的，一二三加四，六个符号，学用英文。更多的学习，请各位来参考我们的函授课程，或者是更直接、更快速的面授课程。